屠户杀了那对夫妻。你看这些吊牌上的字儿，这写的什么玩意儿啊？还不如我呢。连你都不如，他能教得了那对夫妻玩相戏？那这心脏、这刀都在这儿摆着呢，这可是物证。物证也有可能是别人放到这儿的。爹在哪儿啊？是逼他回到自宫的人。逼他回到子宫的人。瞧这个屠户的模样，这纸人不像是他做的。不用查了，红叔，这纸人跟龙屠户一点关系都没有。纸人全身上下一丁点的油珠都查不到。他龙屠户一个常年杀猪卖肉的，根本也不可能跟纸人有关。3起案子背后的凶手，分明就是想让我看到他的存在。所以我认为，这3起看起来毫无关联的案子，皆是一人所为。你怀疑是黑燕所为啊？不知道，我只知道，我很失望，对我自己失望，也对这南方全城的百姓失望。咱们用了这几年时间，在南方城里推行法度，为的就是要让全城百姓可以平平安安地活在这青天白日之下。就因为这么一个区区的纸人，就搅得天翻地覆。满城百姓为了自保，知情不举，见案不报。街上的白食铺子已经2日都不曾开张了，他们担心受牵连，知情不举，见事不报，连杂货铺子里边卖风筝都不敢。咱们在干什么呢？辛辛苦苦推行的法度，跟从前的高压统治又有什么区别？查，我说，把这个龙屠户生前身后事都查个清楚。好。哎，老板啊，听说那2口子心都被挖了。是啊，你看街上都没什么人了。哎，你吃完了吗？吃完我给您收了吧。啊，好，走了啊。哎，好嘞。走去看。哎，写上面写上面，上面写什么呀？贴的什么告示啊？是啊。哎，上面写的什么呀？请全县的手艺人到县衙辅佐破案，还有赏金。手艺人还能破案？这是闻所未闻。这是什么民妇？还靠手艺人破案？为什么要做纸人呢？是啊，这做工，孙师傅，这手艺算得上是巧夺天工啊！兰芳县谁会有这样的手艺啊？老人家，介意不说话？各位，前厅领赏吧。谢狄明府。您知道这纸人是谁做的？明府，这东西谁做的，我是确实不知道，只觉得这纸人相貌眼熟。不过这纸人也不是画像，不会照着谁来做，应该只是巧合吧。像谁？
像萧记染坊掌柜的女儿纯玉。您可知道，她现在人在何处？嗨，已经失踪很多年了。冥府那时还未来兰芳县呢。谢了，千天领赏去吧。多谢冥府。纯玉，洪执事都在这儿了。嗯。洪执事，您刚说要找龙屠夫的案底，看看是不是此人。哦，正是。除累劫掠萧记染坊萧掌柜之女萧纯玉，证人是龙三龙屠户。刘府在吗？没在。哎，姑娘，我们要关门了。老板，这纸人你是哪儿来的？买的吗？这是我女儿做的。你女儿？老板，这个你认识吗？这就是我女儿的房间。这么多年，虽然没有人住，但是还是跟以前一模一样。这副耳环价值不菲。我老了，就这么一个女儿，我不传给她，传给谁呀？您最后一次见到这副耳环是何时何地啊？就是我女儿生前回家省亲的那个晚上。生前啊，我记得您女儿是失踪啊。说是失踪了，只是还没有找到她的尸骨，实则早就被出雷那小子给杀了。那些年染坊的生意不错，我就想着再多盘一个店铺，把程毅的买卖一起做了。春玉别出心裁，做了些纸人。他说把程毅穿到这些纸人的身上，大小样式一看便知，那生意就更好做了。他从小心灵手巧，那些纸人全城都没有人能扎得出来呀。唉，可我的生意还没弄出个样子，春雨就没了。肖掌柜，纯玉当年的事儿，您再给细说说呗。
这一切都是龙屠户的证言。直到现在，我也能记得清清楚楚。那楚磊明知道龙屠户能够看到这一切，为何还偏要选择在那时作案？哎呀，穷凶极恶之徒，哪里会有这些顾虑呀？你说的这些都是你亲眼看见的？不是。那你怎么会知道这么清楚？哦，女儿被劫掠以后，屋内凌乱，是当时的县令以此做出的推断。那案发的时候你在什么地方？我在隔壁的房子。那你女儿房间里闹出那么大动静，你什么都不知道？哎呀，那是我当时睡得太熟了。从案宗上看来，是龙屠户出面作证，才抓获的楚磊，是吧？是啊。楚磊深夜作案，龙屠户却能够一眼认出楚磊，说明这龙屠户和楚磊从前该是认识的。唉，楚磊惦记我女儿已久，从军之前他就时常来骚扰。那龙屠户就住在我们家对面，他自然是见过的呀。楚磊从过军？是啊。楚磊从军以前以何谋生啊？他就是个不成器的穷书生。一个书生突然从军，这是为何呀？我跟他说过，他要是能混出个样来，我就考虑把女儿嫁给他。放开我女儿！你给我滚！如果没有功名，就休想再见到我女儿。走，春雨，快走！你等我。所以他就弃笔从戎，并扬言取得功名之后回来迎娶。结果人家前脚一走，你就把女儿嫁给别人了。那我总不能把女儿嫁给他，受穷一辈子吧？可据我所知，楚磊被抓不久，便死在了牢里。他到死都没有承认是他杀害了陈玉。我没有杀陈玉，我是冤枉的。哪有一个杀人凶手随便就认账了呢？也对，是这么个理儿。纯玉的尸首至今不知所踪，楚磊也是死了数年，一命抵一命，就让他过去吧。那陈老六和陈氏你认识吗？谁？那对新婚的农户，陈老六和陈氏。我是一个开染房的，我不认识什么农户。打扰了。田府啊，我觉得纯玉这个案子还有很多疑点。废话。目前只有陈玉能将所有案件串联起来。龙屠户是纯玉案的人证，那门父耳中挂着的是纯玉的耳坠，纸人想必也是纯玉所扎，只是那头骨。你怀疑也是纯玉的头骨？若真是如此，凶犯是为救案复仇而来，就一切都说得通。楚磊死后埋在哪儿的？城西乱葬岗。
别找了，就算真找到他的墓碑，也不知道埋在那附近的究竟是不是他。10年了，我该想到的。当年他死的时候，是谁给他收的尸啊？卷宗上写的叫林帆。那你不早说，那我们直接去找林帆不就完了吗？还来什么乱葬岗啊？晦气！你也没问我呀。走了，别玩死人骨头了。哎呀，这挖心掏肺、切命根子，你说是恶鬼干的，我都信呢。是啊，太可怜了。据说啊，没有旁人动手，你像那龙屠户，他是自己动手，把自己给阉了。谁让他平日欺负那些姑娘？说那就该互杀而亡，把心都给掏了，太惨了。多想想自己有啥罪，祈福吧，咱呀，多做点好事儿。哎呦，哎，曹娘子，狄民府近日来是不是压力过大呀？为何这么问？哦，最近的案子我也听说了，搞得人心惶惶的。曹娘子爱琴，自然懂得爱惜，不过看这破损程度，一定是跌落所致。我猜想，应该是狄民府不小心碰到的吧。哦，曹娘子，那是我雇的一名石匠，我打算给我亡夫的坟前重立一座石碑。啊，曹娘子，夫人，哎，你怎么不在后边忙，跑这儿来做什么呀？他的活都干完了，这不听说曹娘子来了，特来拜见。您太客气了。说呀。有话但说无妨。啊，还是我替他说吧。事情是这样的，他呀，听说冥府封了龙屠户的肉铺，他在龙屠户那里订了腊肠，一直未取。虽然说这龙屠户已经死了，但是想必与那腊肠没什么关系吧？他这个人呐，平时就好这一口下酒，那腊肠花了他不少钱，实在是舍不得，所以想请曹娘子在狄民府面前说说好话，把腊肠给他。听说那上面都有木牌，写着姓名和地址。你叫什么？我回去替你转告冥府。林帆，我叫林帆。多谢曹娘子，那我先退下了。阿姨，阿姨，快来帮我救救他！阿姨，阿姨，快来帮我救救他！阿姨，信你已经看了，再考虑一下。不要跟我说这种话，你给我出去，滚！我还会再回来的。红叔，那个人是谁呀？他是一个家主不喜欢的人。阿爷，我刚才救了一只小鸟，但是它好像受伤了。哦，来，我看看。哦，它翅膀受伤了。你去拿点药酒来。是。若我们把它医治好了，它便一定能回家。你救的是一只云雀啊！云雀这种鸟最是恋家了，无论它被人带到什么地方，它都会想尽一切办法回到自己的家，才能够安心。怀英，你怎么了？
我做了个梦。你怎么还不睡？我有个事情要向你转达一下。你最近都太忙，我怕明天见不着你。我今天去琴行修琴，碰到一个石匠，他让我跟你求个情。你说？他说，他想取回在龙屠户那儿订的腊肠，那腊肠花了他不少钱。这心疼也是情理当中的，只是那石匠，他怎么了？回应。哎呀，你看，这是永辉县1年征兵的名帖，林帆给楚磊收尸的原因都在这儿。他们是同年入伍的士卒。林帆，我刚才说那个石匠，也叫林帆。他就是林帆。你觉得林帆是真的凶手？尚无定论。你说会不会，林帆因为同袍之谊，连杀3人呢？找个什么，把肉肠包起来吧。林帆，小的说了，通知一下，小的自行去取，哪敢劳烦明府亲自送来。你认识我？明府升堂问案的时候，小的凑过热闹，记得您的模样。这都是你做的？啊，我做的。做石匠有年头了？5年了。师承何人？没有师承，自己琢磨的。天赋异禀啊！没有没有，忙你的。做石匠之前，以何谋生啊？赌局酒肆，打铁务农，啥都干过。再从前呢？再从前是指永徽元年。林帆给楚磊收尸的原因都在这儿。林帆，戍边的老兵了，什么没见过？别演了。
想儿是逃兵，命妇已识破，求命妇饶命。抬起头来，你是不是逃兵我不管，我来也不是为了抓你，是查案子的。坐，坐。说到这儿啊，你是逃兵，逃都逃了，何不隐姓埋名，远走他乡呢？明府，您是有所不知，继您上任之前，兰芳待人横行，就连上任县衙都付之一炬了。而且这些歹人里边有历年的逃兵，我的真实姓名隐藏不住。也正是因为这个，他们才保全我，苟活下来。同袍之谊，算是吧。为了这同袍之谊，你才替人收尸。我原以为明府来，是因为我是逃兵，前来拿我。谁成想，是因为楚磊跟纯玉的案子。我连提都没提，你就知道我是为了纯玉一案而来。那不大街小巷都在传吗？那么，关于楚磊，你都知道些什么？虽然你说我跟他是同袍之谊，其实并没有那么熟。我替他收尸，也是属于道义。县衙被烧了，县衙里的卷宗还在，那上面记得清楚，你与楚磊同队同伙，出生入死的兄弟。你说你跟他不熟，骗鬼呢？这都10几年前的事了。你就算知道他的全部，难不成你能从这坟墓里面把他揪出来，再查案吗？如何查案是我的事情，你只需回答我问你的便是。当年黑宴祸乱，县衙都被烧了，一个小小的在押犯死了，谁会在乎？可他究竟是何时死的，怎么死的，甚至死的究竟是不是他楚磊，又有谁知道？明府，就算你对之前的事情有疑惑，我真是百口莫辩。说吧，先从楚磊为什么当兵开始说起。楚磊，他亲口告诉我，他去参军，就是为了迎娶个功名，回来迎娶纯玉。还给我！其实，每个士兵都看得清清楚楚，像我们2个如此文弱的书生，根本就不配当兵。从军的每一天，我都是度日如年，每天受到侮辱，他也一样。杀了我，我自己下不去手。你看，我用瓦片划过自己，疼得受不了。终有一天，我想到了逃跑。我知道，如果被抓，
便会万劫不复。可是我完全不在乎，我心里只有屈辱。边军的规矩，逃跑被抓，要吊在烈日下暴晒7日，如果还能活下来，便既往不咎。可是没人能挺过5日。是老天爷让我们活下来。第5日，便下起了雨。从那个时候起，一切都变了。他再也没有怜悯过任何人，好像心没了，像个空壳。我倒是听说，这个楚磊是个没用的穷书生呢，歹人。有一次，我们被派遣到庄子里去平叛。楚磊第一次当伙长，统领作战，说是平叛，那简直就是一场屠杀。杀了他！求求你，求求你不要杀我！求求你！你不用管他们是谁，他们是草芥，不是人。楚磊已经杀红了眼，开始不择手段。从军之前，他的确是个存善之人。从军之后，狠绝异常。明府，你现在知道楚磊是个什么样的人了吧？如此滥杀无辜，就没人管吗？哎，军中的故事都会互相掩盖，这是规矩。这事儿都10几年了，你要是不信，就全当听了个故事吧。黑夜，林帆，你怎么看？你可知道，蓝方的歹人恶霸都畏惧黑夜。我从军队出来以后，为了苟且存活，的确，我曾想过加入黑焰。可是您来了，把黑焰给打败了，是您让小的没有误入歧途啊。都打败了，你说我是把黑焰打败了，而不是剿灭，说明你知道，在你的心中，黑焰还在吧？今日就到这里吧。我还会再来找你的。赵铁匠，哎，我家的，哎，谢谢。是。你俩也来领。王裁缝，哎，我的，家里腊肉，谢谢，真是好吃极了。你就知道吃，死人做的东西你也敢吃啊？没听大家说的吗？早晚轮到你头上。你给我回去，回屋。跟女人动手算什么男人？
赵六。哎，我。哎，他们说这肉味道不错，咱带回去给刘。曹娘子，缝缝补补的事情就交给下人去干吧。反正我闲来也无事，就不麻烦他人了。好，秦师在外面等你呢。哦，我去看看。啊，曹娘子。琴修好了，哎，拿好。多谢。对了，我店里还有些俗物要整理，我就先行告退了。又来了啊！帮我把琴送过去。哦，曹娘子，天都快黑了，你去哪儿啊？附近走走，很快就会。